祁连山下，各族儿女2000多年来在华夏的文明史上书写了巩固民族大业、实现祖国统一、民族繁荣的恢宏历史。朋友，来张掖吧，感受2000年的丝绸之路，感悟现代的动车，奔跑在祖国的大地上，让中华民族在实现伟大复兴的磅礴征程中恢宏勃发的新城征、新历史、